警方现场拿起手电筒仔细查看现场，并拉起封锁线。事发在新北市淡水29号晚间，传出有人在北投子的一块空地发生纠纷。22岁许姓男子找来7名朋友吃甩棍及辣椒水，攻击被害人张姓男子。警方获报后，立即启动快打部队到场，并协助张男送医治疗。被害人头部撕裂伤，身体全身多处擦挫伤，经送医治疗，无生命危险。 本案依违反刑法妨碍秩序及伤害罪嫌侦办。据了解，被害人张姓男子与许姓男子是改装车的车友，疑似因机车零件买卖纠纷，日前彼此在网络互呛，于是相约于淡水北投子要谈判输赢，没想到最后竟然是8打1的场面。 事后，警方在附近大学拦获主嫌许男，并后续将另外涉案的7名男子通知到案。由于现场采证发现多名塑胶BB弹，涉嫌人是否有使用枪支攻击还在厘清。